一次消防检修，维修工意外触电。摸到它之后，感觉有电。触电原因被查明，牵涉相关各方。是一次典型的多因一果引发的安全生产事故。责任如何划分？损失如何弥补？根据各方过错程度的大小将各方主体分担了相应的责任。致命巧合，今日说法即将播出。2022年8月24日下午3点多钟，湖南省衡阳市石鼓区一家酒店里，几名维修工人正在作业，突然意外发生了。看他趴在那里没动，然后就呼喊另外那个人过来，看一下他是什么情况。陈建国是这家酒店的部门经理，也是经办此事的人。据他回忆，事发当天，2名维修工进入吊顶层进行消防检修。就在作业过程中，一个名叫秦大勇的维修工突然晕倒。陈建国呼喊正在旁边施工的另一名维修工去搀扶秦大勇。就在触碰到秦大勇身体的那一瞬间，那名维修工感觉到了一股强大的电流。摸到它之后感觉有电，然后我这边就马上就把那个楼层的电给它断了。当时就摸到它就是很烫，打了119。意外发生之后，工作人员立即拨打了报警电话。随后，消防救援、医疗急救和辖区派出所的工作人员相继赶来。在消防队员和社区民警的共同努力下，大家撬开了吊顶上方的木板。手电筒照了一下，那个维修工还在上面，但是已经没有生命体征了。随后，消防队员与社区民警一起将维修工秦大勇从吊顶中抬了下来。医疗急救人员立即对他进行了抢救。经过全面检查，医生发现秦大勇身上多处灼伤，心跳停止。医生当场宣告了秦大勇触电身亡的消息。各位好，欢迎收看《今日说法》。我们看到，维修工秦大勇在作业时意外触电身亡。事故发生后不久，湖南省衡阳市石鼓区安全生产委员会立即成立调查组，对此事展开全面调查。随着有关部门调查的深入，隐藏在事故背后的原因被查清。那么，导致维修工秦大勇的死亡，究竟有哪些因素呢？死者秦大勇出生于1982年，出事的时候他刚满40周岁。秦大勇的老家在衡南县潭子山镇，家里有2个儿子，都尚未成年，妻子没有正式工作，父亲也已年迈。他的离世给整个家庭带来了巨大的影响。影响有大，再一个我屋里还洗个这机现在跟着酿酒，外婆的酒馆，我就给我带出来。收到噩耗之后，家属立即赶到了酒店。尽管此事过去了3年多，但如今回想起当初的情景，经办此事的民警仍然记忆犹新。他的家属当时一直在酒店门口对，一直在讨要说法了。为了妥善解决后续的赔偿事宜，及时化解矛盾，当地成立了多个部门组成的调解工作小组。这里面的中支办、区里的政法委，还有包括我们的司法所，包括驻所律师，包括我们公安干警5方参与调解。那么，导致秦大勇触电身亡的原因究竟是什么呢？就在事故发生之后不久，衡阳市石鼓区安全生产委员会成立了多个职能部门组成的调查组，对事故发生的经过和原因展开了全面调查。整个事情还要从10几天前说起。2022年8月13日，酒店管理人员发现该酒店的消防系统出现了多处故障。故障在这里，包括那个职能部门的检查也好，或者对我们自己来说，它都是一个隐患嘛，这个要把它排除干净嘛。据陈建国回忆，他当时找到了一家从事消防业务的公司，双方没有签订合同，只是口头约定。后来这家公司又将消防检修的事情转包给了周丽，也就是死者秦大勇的姐夫。揽的活是丢着嘛，他介绍我们去这2个嘛，我们是做消防施工的，这一点呢是砸估计也没多少钱啊。秦大勇的姐夫周丽说，整个检修的费用是8000元。据周丽陈述，他们做消防施工已经有很多年了，后来七弟秦大勇也加入了进来，因为是一家人，平日里只要揽到了活都会一起干。
这是调查组现场勘查时拍摄的照片。照片显示，在吊顶层密闭的空间里有不少电线和管路。那么，秦大勇的触电会不会与这些电线有关呢？工作人员发现，吊顶层的一个空调支架上带有强大电流。进一步检测，确定带电的是一颗膨胀螺丝。秦大勇应该就是在这里触电身亡的。综合调查情况，事故调查组给出了初步的结论。如果是在空旷的地方，它触电可能有应激的反应，因为在狭窄的空间，它没办法弹开，再加上出了很多汗，所以说造成这个后果的扩大，所以就发生了这个导致了这个死亡。初步判定它是生产安全事故。调查组认为，在这起安全生产事故发生的过程中，酒店方存在一定过错，是有责任的。经过调解，8月28日，也就是这起安全生产事故发生之后的第4天，酒店方与死者家属最终达成了赔偿协议。由这个酒店方先行赔偿当事人家属的一些必要的损失，签署了赔偿129万的这个协议。协议签署之后，这起安全生产事故暂告一段落。2023年1月，也就是事故发生之后近半年，经过全面调查，事故调查组出具了事故调查报告。随着事故调查报告的出台，这起安全生产事故背后更深层次的原因被找到了。人们发现，是诸多巧合因素共同作用，最终导致了这起事故的发生，而涉及的主体就有好几方。随后，酒店将相关责任方全部起诉到了法院，一场官司也由此展开。一起诉讼，多方被告，相关的责任方有5方。触电事故如何发生？谁该担责？牵涉到本案责任如何承担？致命巧合，今日说法正在播出。2024年3月，也就是在事故发生1年多以后，酒店方将业主单位衡阳市某科技城以及这家科技城原来的建设单位、监理单位、该酒店后来聘请的一家空调安装公司共4名被告起诉至衡阳市石鼓区人民法院。石鼓区人民政府呢，就这一次事件做了一个事故调查报告，那就发现上面的相关的责任方有5方。原来事故发生之后，调查组对膨胀螺丝的带电情况进行了全面调查，并作出824触电事故调查报告，认定膨胀螺丝导电是导致触电事故发生的直接原因。那么，膨胀螺丝上为何会带电呢？调查过程中，工作人员确认，这颗膨胀螺丝是一家空调安装公司在施工时，为了固定空调水管的支架而打下的。挖开墙体后，膨胀螺丝穿透了暗敷在墙内的电线管道。为了查明情况，工作人员将膨胀螺丝连同应急电源管线一起拆了下来，发现膨胀螺丝已经洞穿了电线表皮的绝缘层，铜导线与膨胀螺栓有接触，导致电流直接传导至金属膨胀螺丝，形成持续漏电状态。漏电的点就是在一个膨胀螺丝和应急电源电缆的一个接触上面。那么，当初在安装空调的过程中，空调安装公司在施工过程中又为何会将膨胀螺丝打到电线管道中呢？因为他这个项目我们在装的时候他们还没交付，所以说他就让我们在装的时候就没有给我们交清底，在装的时候这孔打孔就刚好碰到那个线了。原来，该酒店的业主单位是衡阳市某科技城，这是一个综合商业体，项目于2016年2月动工建设，2020年3月竣工验收。可是，在2018年，也就是主体已经完工，但工程尚未竣工验收之际，该科技城引入了一家酒店，也就是后来发生触电事故的那家酒店。空调安装公司认为，因为物业方在项目还未竣工验收时就开始招商，加上施工方未严格按照施工图施工，所以导致空调安装公司在施工时将膨胀螺丝打入墙体时不慎打到了电路上。在管线内有一根火线和一根零线，巧的是膨胀螺丝不偏不倚，正好打在了电线的火线上。在这份调查报告中还提到了另一个原因，那就是带电的电源线导管的保护层厚度只有14毫米左右，
而根据建设设计防火规范的规定，这类电源线导管的保护层厚度不应少于30毫米。这就意味着电源线导管埋得浅了，不符合相关规定的要求。它埋得深的话，我们即便是打到这个位置，也打不到线嘛。空调安装公司认为，导致漏电的产生既有空调安装公司的原因，也有业主方、施工单位和监理单位的责任。我们认为这个是一个多因一果的一个侵权行为。另外，调查报告还指出，设计单位明确要求用钢管预埋，但施工单位预埋的是刚性阻燃塑料 PVC 管材，不符合设计图的要求，这也是导致漏电发生的间接原因。后来，这也成为了酒店方起诉业主方、建设方和监理单位的理由。起诉业主方的理由呢，他擅自回复了建设公司在建设的过程中将暗伏管道由钢管换成了 PVC 管。起诉建设方的理由呢，是他没有按图纸施工。起诉监理方的原因是因为监理方在建理过程中没有履行监理职责。这是原告，也就是酒店方向法院递交的民事起诉状。酒店方认为，事故是由多方原因引起，各被告应承担相应的责任，共同承担对死者的赔偿金129.98万元。那么，对于原告所提出的诉讼主张，作为本案被告的另外几方对此又是何看法呢？记者采访了当初的施工单位衡阳市某建筑集团有限公司相关负责人。设计上面，它并没有明确这个材质是用金属的，或者是用 PVC 的。最后经过我们跟业主商量及跟监理一起，然后我们写了个工作联系函，最后确定用 PVC 管。这就是建筑公司副总经理刘东平口中提到的工作联系函，上面记载了建设方在施工过程中提出是否可以与设计人员沟通其材质。上面记载监理单位的意见为，具体事宜请甲方联系设计院，予以进一步明确暗伏的电气导管材质。业主意见单位一栏中载明，可采用难燃 PVC 电线管。最终，建设公司对暗伏消防管线采用的是 PVC 材质管线。可以用 PVC 管，法律不禁止的，行业也不禁止的。对于管线暗伏的深度未达到30毫米的情况，建筑公司这方表示认可，但他们强调，这并不属于质量问题。就我们来讲，应该不影响它的使用。它有的地方有30毫米，有的地方它没有，出现了一点小瑕疵，但这个不是质量问题。重要一点，我们经过验收合格的。建筑公司辩称，建筑工程经相关单位验收，质量合格，并且建筑公司在与发包方签订的合同中已经明确约定，电气管线保修期为2年，而事故发生是在4年之后，已经超过了约定的保修期。他并不能直接来找我们进行索赔，我们没有实施任何的侵权行为。建筑公司认为，酒店方同样存在重大失误，因为酒店在使用该建筑物时未及时进行消防检查，导致漏电持续发生，并且在时隔数年之后，酒店方在明知消防不合格的情形下，选任无资质人员在危险环境内维修作业。在建筑公司一方看来，死者秦大勇自身也是有责任的。他在排查消防隐患过程中，未按规定切断电源，也没有穿戴安全防护装备，就进入危险环境作业。你不打穿也没问题，你有漏电保护装置也没问题。你后面那个检测的人如果做防护服或者做检测的话，你这个也不会出现这些。那么，监理方对此事的看法又是什么呢？记者也曾联系过这家监理公司，但对方说有关负责人已经离职，不方便多说什么。不过从监理方向法庭递交的答辩状来看，他们也认为酒店方聘请无资质人员维修是导致事故发生的直接原因，酒店方应当承担主要责任。另外，监理方认为酒店自行与死者家属和解，赔偿的数额不能作为损失金额。这就是物业方，也就是酒店所在的那家科技城的答辩状。他们认为，酒店方与受害人家属达成协议，愿意赔偿多少钱是酒店的事儿，与他们无关，不能找科技城来分担损失。庭审现场，各方争议不小。庭审过程中，涉事的各方都认为，是因为其他各方的过错才导致了事故的发生。他们笃信，如果整个链条中的其他任何一方能尽到自己的义务，
事故或许就可以避免了。可让人遗憾的是，实际上各方都存在一定的瑕疵，甚至是重大失误，最终导致了悲剧的发生。那么，对于各方主体的过错程度，法官又该如何厘定呢？这起安全生产事故又留给人们哪些启迪与警示呢？我们接着往下看。法官查明案情，厘清责任。根据各方过错程度的大小啊，将各方主体分担了相应的责任。为填补监管漏洞，法院制发司法建议，达到了审理一案、治理一片的效果。致命巧合，今日说法正在播出。查询相关法律法规之后，法官了解到，对于从事消防检修的准入资质，国家早有明文规定。维修消防设施它应该有双重资质，就是维修消防从事消防维修的这个企业需要有相当于行业准入，然后去维修的人员他也要经过相关的培训，取得相关的这个准入资格。那么，死者秦大勇是否具有消防检修的相关资质呢？休庭期间，承办法官前往秦大勇的老家，见到了秦大勇的父亲。及时主更，冇靠近。从死者秦大勇的父亲口中，法官了解到，秦大勇从事消防安装工作已经4年，却从未考取过相关的资格证书。另外，秦大勇出事当天维修作业的经过以及出事的过程，也是法官调查的重点。带电操作也是导致本次漏电事故造成人员死亡的一个主要原因。原来，当初在秦大勇进行消防维修作业过程中，并没有关电闸。即使没有切断电源，他也应当身着绝缘防护服。事实上，他连这点也没有做到。那么，在作业中，秦大勇为何没有采取安全防护措施呢？我们做出6年，它不会存在这个对象，36伏以下的不要做绝缘呢。显然，秦大勇的姐夫周丽低估了消防检修作业过程中可能存在的风险。那么，在密闭空间内进行消防检修作业，怎么做才是合规的呢？法官咨询了当初做出事故调查报告的相关专家。对于有限空间的现场的环境的检查，要求通风断电然后再进去施工。调查报告指出，由于秦大勇作业时进入吊顶内的狭小空间作业，顶内管线、支吊架错综复杂，加上施工人员没有着绝缘防护服，违规在空调水管上爬行，导致固定水管支架的膨胀螺栓松动变形。而根据秦大勇触电位置，衡阳市消防支队对消防系统检测验收情况及事故当天出现消防报警系统漏电报警的情况分析，秦大勇在接触途中的这个支架前，空调支架并未漏电。秦大勇在抓着支架沿空调水管爬行时，膨胀螺栓无法支撑秦大勇的重量，出现松动变形。原本已经受力挤压的火线与膨胀螺栓接触，由此产生了漏电，电流顺着膨胀螺丝传导到了金属支架上，将秦大勇电倒。由此可见，秦大勇的违规操作也是导致他触电身亡的原因之一。死者本人呢，在自己操作过程中采取这样措施，本身个人也存在一定的过错。此外，法官还认为，空调安装公司在施工时违反相应规程，误将膨胀螺丝打入电线导管，也是导致漏电的原因之一。而酒店方选任无消防维修资质人员进行消防检修，事发之后处置不当，同样存在过错，也应当承担相应责任。接下来，法官需要明确的是，业主就是涉事的科技城以及大楼的施工单位和监理单位是否存在过错。当初调查报告中提到，科技城同意将钢管换成 PVC 管，这个做法是否与后来发生漏电事故有关联呢？为了了解相关情况，法官前往当地的建材市场进行了走访调查。走访过程中，法官了解到 PVC 管的硬度明显不如钢管，但价格却比钢管便宜不少，安装成本也低一些。节省成本了，就擅自变更了这个变为 PVC 导管。在这份档案中，法官看到设计单位明确提出，应急灯、照明灯的电源线采用穿钢管辐射。
在这份工作联系函中，当初在变更管线材质的时候，业主方、施工方并未取得设计单位的同意，监理单位也没有尽到监督管理的职责。不将钢管变更为 PVC 这个管，或者说你预埋的深度超过了那个30毫米，那在本案在那个空调安装的过程中，也就不会轻易的打穿预埋的这个电线。根据调查情况，法官认为，对于这起触电身亡的事故，各方都存在一定过错，都应承担责任。本案是一起典型的多因一果引发的这个安全生产事故，每一方都觉得自己的违规行为很轻，不会导致这个安全事故的发生，但是各种违规行为叠加在一起，最后导致了悲剧的发生。今天我们演播室当中邀请到的嘉宾是中国人民大学法学院的石家友教授。你好，石老师。导致维修工秦大勇触电身亡的原因是非常复杂的。您认为各方主体存在着哪些未履行的法定义务的情形？直接的原因呢是这个空调安装施工的这个公司，他们在施工的过程中膨胀螺旋是打穿了 PVC 导管，那么最后就导致那个空调支架跟那个应急照明的电源的火线连通，对，客观上就给这个漏电就提供了一个可能性。另一方面呢，受害人他自己的确实也有一定的过错这里边比如他没有资质，不顾危险这个从事作业，这确实自身也是有一定过错的。另外还有一些间接的原因，这里边包括设施本身的建设单位、业主单位，他们在最初呢没有经过这个设计单位的书面同意变更，擅自回复了施工单位把包装导线的这样一个钢管就改成了 PVC 管。作为施工单位方面，他也有过错，因为他没有严格按照图纸施工，钢管替换成了 PVC 管。另一个角度，施工过程中呢，也没有按照有关的技术标准进行严格施工。他在预埋那个管线的那个厚度上没有达到这个国家技术标准要求的30毫米，所以这也是给事故埋下了隐患。监理单位，那么他没有严格地执行他的这个监理职责，他在工程施工的过程中没有及时发现前边说的问题，所以这个监理单位他也没有严格履行他的监理职责，也有过错，存在着多方过错比较巧合的结合在一起，最后造成了这样一个事故的发生。接下来，对于涉事各方主体的责任比例如何划分，是承办法官考虑最多的问题。随后，承办法官前往当初调查此事的派出所，见到了经办此事的民警。从民警口中了解到，当初在调解过程中，工作人员考虑到死者本身存在一定过错，死者秦大勇的家属已经自行承担了部分责任。死者家属自愿为死者方自行承担20%的责任。法院认为，应当根据各方主体的过错程度以及导致事故的原因力大小，分配相关各方的责任比例。根据各方过错程度的大小将各方主体分担了相应的责任。2024年6月5日，衡阳市石鼓区人民法院就本案作出一审判决。法院认为，受害者秦大勇未取得作业资质，冒险作业，自负20%的责任。法院认定，酒店方承担30%的责任，空调安装公司承担30%的责任，剩下的20%责任由业主单位、施工单位和监理单位3方共同承担。用工单位呢，它是处于有利的地位，可以去改变安全生产的条件，所以法律加重他的责任就是要他更加重视安全生产去改善这个安全生产的一个条件，从而预防安全事故的发生。一审判决之后，酒店所在的业主单位、施工单位和监理单位不服，向衡阳市中级人民法院提出上诉。2024年10月14日，衡阳市中级人民法院就本案作出驳回上诉、维持原判的终审判决。判决生效之后，石鼓区人民法院决定就本案中暴露出的问题，向石鼓区住房和城乡建设局制发司法建议。收到司法建议书之后，该局在全区范围内开展了质量安全大检查。重点是检查施工单位是否按照法律法规、国家行业标准以及规范设计图纸施工，有没有
偷工减料等行为，督促五方责任主体履行各自职责，确保工程质量达标、程序合法。在此次活动中，15区住房和城乡建设局共发现问题19处，并对问题进行及时整改。2025年8月26日，15区住房和城乡建设局向15区人民法院回函，双方就落实法律法规情况达成了一致意见。司法机关与行政机关形成了治理合力，从而达到了审理一案、治理一片的效果。石老师，我们注意到这个案件中死者也就是维修工秦大勇，其实他也存在着一定的过错。不过在这个责任的划分的时候，我们注意到法院是判令用工单位要承担更多的责任。那对这样的责任的划分，您怎么看？这是一个人身损害侵权的意外事故，所以在这个人身侵权里边，我们要保护受害人的生命权、健康权，这是立法的一个指导思想。尽管有可能受害人有一定过错，但是这个不应该作为主要的考量因素。酒店它作为进作方，它的责任还是比较大的，因为它这里边它擅自把这个消防设施的维修交给这个没有安全生产资质的个人，确实这是一个比较大的过错。最后法院认定酒店他要承担比较大的责任，这个判决还是比较符合法律的精神。通过这样一个判决呢，那未来我们的用工单位，那么他们在出现类似的问题，比如说消防设施的检验维修，这些方面，那么他们就应该去聘请有安全生产条件或者资质的单位。安全生产无小事，安全生产的链条往往一环连着一环。任何环节上的一个小的纰漏，一次小小的失误，都可能酿成巨大的灾祸。本案中，如果各方主体都能严格按照相关规定，尽到自己分内职责，悲剧或许就可以避免了。但是人生不容假设，逝去的生命也无法挽回，唯有从事故中吸取教训，在今后的生产中严格依法依规办事，才能避免悲剧的再次发生。好，感谢收看今天的今日说法，也感谢石老师参与我们的讨论。欢迎您继续关注央视综合频道接下来播出的其他内容。再见。